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大纪元新闻，请听大纪元记者张玉洁的综合报道。大陆多地断崖式降温，寒潮大风奇袭，中国北方正遭遇寒流。未来3天，大陆较大范围地区将继续出现断崖式降温，大部分地区将降温10°C左右。一夜入冬，多地发布了大风、寒潮，甚至霜冻预警。东北和内蒙古地区10月14日大幅降温，当天白天内蒙古突然降雪，其中呼伦贝尔市的陈巴尔虎旗、额尔古纳突然出现暴风雪天气。额尔古纳的暴雪从14日夜间开始，直至15日下午2点仍持续。15日早晨，内蒙古中东部、黑龙江等地降温6°C至10°C，黑龙江局部地区降温15°C至17°C。中共中央气象台10月15日10时发布了寒潮蓝色预警，称在未来3天内，大陆中东部地区将出现大风降温天气，最大降温幅度可超过14°C。北方和南方的最低气温将分别出现在17日和18日早晨。河北北部、北京北部、山东北部，直至山西中南部、陕西中北部一带地区的最低气温会降到0°C以下。在中央气象台发布寒潮预警之时，多地发布了多重预警，比如北京市15日发布大风蓝色预警和寒潮蓝色预警，同时生效。由于受大风影响，北京的体感气温将会更低，本周双休日期间，北京气温将大幅下降。河北、河南、山东等地同时发布大风和寒潮预警，东北3省多城市先后发布寒潮、大风和霜冻预警，陕西发布霜冻和地质灾害气象预报预警。其中，吉林省未来3天将出现寒潮降温天气，大部分地方有严霜。内蒙古东北部以及东部沿海地区阵风可达9级，东部和南部海区将先后有7至8级大风，阵风9至10级。在15日和16日，部分地区继续出现大雪或大雨天气。青海东部、甘肃中东部、内蒙古东北部以及黑龙江等地将出现降雪，局部地区有大雪。黄淮及以南大部地区有小到中雨，局地大雨或暴雨。中央社10月15日报道，在大陆降温之时，过冬用电受到各界关注。今年8月份以来，大陆因煤炭价格上涨，多地出现新一波限电潮。报道表示，中共官方近年来推行煤改电，电力能否正常供应，成为当今中国民众能否度过寒冬的关键。另外，一些仍然采用煤炭供暖的中小型县城及乡村，煤炭供应的短缺及煤价高涨，又成为过冬的难题。感谢您的收听。